看到没有？这种洞啊，看一下它的洞在哪里。别急，一够重啊！来个秒杀，别急，兄们。你们看，你们数时间啊！我不是虹桥的，我是红星桥的，我在虹桥钓鳝鱼，天天吹牛逼。别急，你们数几秒。有的时候我不想顺钩，知道吧？顺钩的话太残忍了。来了，撞钩子啊！撞钩子了，哥们，撞钩子了啊！撞钩子了。哎呦，这条还大的，这条还是大的大货了，我操！来中！哦呦，中大货了！这次不能拖了，拖的话兄弟们打脸了。哦呦，中大货了，兄弟们！漂亮啊！哦呦，金货了！送够了啊！送够了，死亡旋转了，死亡旋转了，看到没有？送够了，死亡旋转。哇，这条大啊，这是今晚最大！哇靠，这条漂亮！鳝鱼容易死，送钩啊！你看到红龙馆了，送钩的话到红龙馆了。我不喜欢送钩子啊，我只喜欢它追口，这样的话都挺好嘛，对吧？兄弟们没关注我榜1、榜2、榜3的，点个关注，哥们，看到没有？我不想那样送钩，送钩的话太残忍了。感谢胡法，感谢老公，感谢兄们点亮，穿个蚯蚓啊，继续啊，爆了啊，3斤多了啊。送钩的话容易死，懂了吗？今天条子也，今天的大啊。这个温度太高了，这个鳝鱼要死。是的，怼进去最残忍的手法就是送钩，最残忍的手法就是送钩啊！你们看，3、4斤了啊，大货还挺大的，可能没有这么好的资源，兄弟们，难得找一个，这个是偷偷摸摸的钓的，别人的话养鱼塘里面，等会钓好我们就走。干嘛，默默？感谢哥送的蛋卷杯哦。刚才这条是最大的，有毛线的西瓜，这没有西瓜。哦呦，这条花了，这条不长了，一花的就不长，还是挺好的，兄弟们，一会儿钓这么多，感谢阳光不锈啊，继续哥们啊，感谢愚公子也。这边有蛇的，小心一点。哎呦，操！来，又来货了，你们看一下这个洞，这边被谁挖过的这个地方？人来了，兄弟们，我们掉下去走。人来了，哥们，人来了。忒好了，人来了，哥们，我们掉下去走了。这条钓起来，你们看，
看一下这个洞啊，人来了，兄们，钓鱼就走了，快走，这条钓起来，别急，还没来，他在用灯照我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浑水，这个是浑水啊，看一下啊，这个洞的话在这里，看一下它这么大的透气孔，看到没有？你们这样看就看得见了，这么大透气孔看到没有？别急，兄们啊，钓起来就行了。来了，那你怎么活？赶快给我，兄们来了，走了，这条起来走了。直接一钩毙命啊！直接一钩毙命，兄们，这种的话直接一钩毙命，直接钓好了我们就走。是的，晚上有人说，把灯关了吧，关了你们看不到。我把这条一钩毙命的话给它干起来再说，不管大小，能上货就行了，哥们。不管大小，能上货最好，不上货的话也没办法，让它追一下口就中了。哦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再来一下，中！哎呀，中货啊！快不快？赶紧走。没关系，不是哥，不好说，等会有的人说。走吧，走了，哥，走了。别人说，等一下，怕别人说闲话。他说这是养鱼塘，看到没有？别人灯都着了，一直在窗户照我。走了吧，一直在窗户照我，直接走吧。过2天啊，过段时间还会有，过段时间它会有。我们这边不去了，这边不去了，我们往那边去吧，去钓废草钩。不管它，不要急兄嘛，别人骂你的话，等会来一下，跟你的鳝鱼直接都捅到河里去了，你一天都白搞了，一晚上直播的话白搞了。感谢哥们点亮，有红心的戳红心哥嘛，没点关注的跟榜1、榜2、榜3点个关注，有想上榜涨关注的上个榜哥嘛，感谢所有兄弟姐妹们的支持。诶，这个田